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第115期的果墨资讯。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4月上旬又会有哪些厂家公布了新品呢？对了，答应我先赞后看，养成习惯啊！无线新星近日以很快的速度将先驱的所有信息公之于众，比如有宿主的样式、水贴的选择、多种面部造型的替换。顺带一提啊，这先驱居然是个杂兵机，里面还分队长和小队成员。看来这个杂兵啊，长得可一点都不杂兵的。那么主体各部分的细节介绍，官方也有做出特写图来给大家展示出来。同时也能够看出先驱的各处细节呢，还是保留了无线新星家的设计风格，会有那么点简易 GK 的感觉。至于好不好看呢，还得是屏幕前的各位你来说的算啊。我个人是觉得位于背部的4枚类似龙骑兵的装备看起来一般般，不过它的这把光束步枪倒是挺帅，整体的配色也较为普通。那么厂家这次也是有提到，产品呢将设计重心向外观倾斜，进一步的提升外甲的细节量，合理优化分件分色，以提升外观表现力为目标，在实现外观表现力最大化的同时呢，简化非成立和非可动所必要的内部结构，进一步优化高外观完成度模型相对繁琐复杂的组装体验。简单概括下就是有骨架，但不会太复杂，以外观为主。这样的做法对于我个人而言是挺买账的，因为我玩拼装模型一般都不会去展示它的内部骨架，所以一个是否精致的骨架对我来说并不是必须项，只是一个加分项而已。当然这里肯定也会有朋友是比较喜欢那种精密复杂的骨架的，那这就看产品的卖点是否能够戳中你了。最后呢，厂家也有公布这一款先驱的零售价格为189元，并声称参与盲定的玩家可以享受159元的产品成本价，数量有限。那么发货前盲定以外的预定玩家可享受174元的特惠价，也就是说从现在开始你预定的话，那这款先驱的价格就是174元了。这个操作也是挺卷的，预计出货时间为23年的4月下旬，看来它马上就要来了。就在上期资讯结束不久，魔兽官方就公布了湖中骑士的实物视频，之后呢还公布了一波实物照。对于这款产品的颜值，相信每位玩家都有自己的见解。虽说它的造型与设定图相差很大，但我觉得也不是一无是处。可能它没有原设定中那么壮，但它作为一款实体模型，在体格方面已经算是比较壮的了。在我看来，我是感觉它的眼部绿色面罩部分不够犀利，要是将这个绿色部分做得更加纤细一点，三叉戟样式的护额也可以向下移动些，相信整个面部会显得更凶狠点，营造出一种不怒自威的感觉。关于其他部分我是没什么疑问，当然屏幕前的各位你们也可以发表一下自己的观点，一起来讨论一下。那目前这款湖中骑士的售价和发售时间依旧未公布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留意一下。那么在片尾呢，我也会放出它的实物视频，大伙可以去看看它的实物表现。藏道模型这一回在深圳玩具展上展出了很多款新品，先来看看各位比较感兴趣的四圣兽玄武。展会上所展出的是试模样品，所以涂装方面各位就不用看了，我们看看外观结构就可以了。能够看出它的外观造型与 CG 中展现的样子几乎是没有什么差别，在锐度方面也可以完全相信藏道，相信只要维持跟展明一样的做工，这款玄武还是可以期待一波的。就是它的价格和发售时间还没有公开，各位得再等一等。随后是来了一个新系列，名叫谢寿宫陆吴。陆吴是中国古代神话传说中的昆仑山神明，有着人面虎身九尾的形象。再看回藏道的陆吴，基本上是一只虎形机甲战士，身上还会带有一些铠甲，尾巴只出现了1条，不知道后期的实物表现中会不会出现9条尾巴呢？不过有一说一啊，我倒觉得这个可以与他们家的西行记猪八戒相配，大家都是兽系人形机甲。那你说要是再出个老鼠、牛、马、羊，那岂不是可以把12生肖都给你补全啊？也是很期待这个全新系列谢寿宫的表现。那么大家比较喜欢的隐喻众系列也更新了新角色暗智，这回暗智的联动生物为乌鸦，所以我们能够看出它的背包上面像羽毛一样的一层一层往外展开，而且尺寸呢不是很大。再结合之前所公布过的画稿，暗智的配色就出来了，各位可以脑补一下。在背包后方还会固定着2把武士刀，底下的2把硕大武器应该也能与背包相连。总之据说这个背包的玩法还是挺丰富的，到时候看一下实物表现吧。绝对性价比的创神系列也是带来了天位的灰模实物，从目前的灰模实物上来看，它的整体锐度还是非常可以的，相信它只要做到漆面平整、关节紧实，应该是一个大卖的系列啊。随后还公开了创神系列的第2款天罚，好家伙，又是一款集百家长处于一身的机甲，特别是这个背包看着很是眼熟啊。总之这个系列看着就很哇塞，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感不感兴趣啊？接着是同为1:100比例的合金成品模型，凯能中的达萨可
和真红达萨克。之前的真红达萨克我们有了解一二，没想到藏道还藏了一手基础形态的达萨克也给各位安排好了。同时我们也能够看出达萨克的整体修改并不多，算是常规的魔改类型。那真红达萨克就会有点屌了，特别是此次魔改的肩甲分了层次后还具备着独立可动，能够展开，背后似乎还有一个背包，但是官图并没有展示出来。如果有去过现场看到过实物并拍了照的朋友，可以在评论区把它分享出来。总之凯能的这2款合金成品我是非常期待的，同时这也是目前凯能唯一一个合金成品系列了。最后3款异次元重工的刑客铠甲勇士因为它也是藏道的子品牌吧，所以就放在藏道里面一起说掉了。那么这3款铠甲勇士的实物之前我们就已经看过了，所以这里就不多做介绍，各位就简单看一下就行了。估计接下来最快进度的将会是战神刑天，隔壁的飞影和黑西侠呢，估计还得再等上一阵子啊。那么藏道的这些新品中，你最看好的是哪一款呢？可以发个弹幕分享一下。御魔道的机娘总算是又来新品了，这回登场的机娘名叫芬里尔机娘，全身的装甲有着一点狼的属性，产品比例依旧是1比12比例，头顶高度约17厘米，还是那条熟悉的大长腿。不过此次的狼形外甲看起来还是挺帅气的，特别是那一对大爪子，就是整体看起来怎么会让我联想到隔壁的白虎呢？特别是背部安装的2把满月刀组合起来像是一个光轮，那就更有那味儿了。关于它的外观造型，在武装部分我是觉得挺好看的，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感觉如何啊？就是这个素体形态下拿上这个大爪子，把持力度有待观察。目前这款芬里尔机娘的售价为208元，预计出货时间为23年的6月。Europark 这边与御魔道达成合作出品的是芬里尔潜行版机娘。这合作共赢的模式我还是第一次见，没想到换个颜色加个黑色斗篷，还能当做其他品牌的新品来卖。那这款潜行版与刚刚御魔道自家的芬里尔机娘差别就在于颜色不同，而且潜行版还增加了一个披风配件。我个人呢是觉得这个潜行版似乎要更加好看些，但是 Europark 官方还补了一句这样的话，销售区域为境外限量发售，那意思是咱们大陆地区就买不到这货咯。那好吧，就当我聊了个寂寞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在境外看看有没有购买渠道。那此次在北京玩星展上，他们还展出了3款变形金刚的热门产品，分别是 AMK Pro 系列的 G1 威震天组装模型，展出的为上色样品。有一说一，这个样子看起来的确很G1同时这个站姿也挺特别的，就不知道它的原型色会是什么样子。关于是否能够变形，看它的结构应该是没法变形了，所以我想问问那些变形金刚的粉丝，你们会购买这样的一款产品吗？最后是2款变形金刚真人电影中的擎天柱还有威震天，同样这也是之前圣司机有公布过的那2款。擎天柱为 PMK 系列，全高约30厘米，威震天为 DMK 系列，全高约35厘米，同时它还拥有合金骨架。从2位的身上我们能够看出大量的细节结构，不出意外的话就会跟之前的拼装外传柱有着差不多的表现力。令人非常期待的是带有合金骨架的威震天，到时候想看看这一款带有合金骨架的表现到底怎样。相信只要再做一下喷涂，这2款的质感应该会非常爆炸。那么屏幕前的各位，你们期待这2款吗？重机型这一回带来的是环太平洋正版授权的暴风赤红合金可动成品，也是没想到居然还有品牌会出环太平洋的产品。那么这一款产品呢，它的全高约30厘米，全身拥有大量的合金结构，关节则是采用到了齿轮关节，表面的涂装非常丰富，旧化涂装的加入算是给它加分了不少。虽说现场展示的是打印件，但它的细节呈现已经是非常出彩了，有点开始期待大货的表现了。那么目前这款产品的售价和发售时间都未公开，各位不妨来猜一猜这货会卖多少钱，或者卖多少钱你能接受。我的猜想呢会在1200到1400左右，毕竟块头放在这，而且又是正版授权的产品，应该是不会太便宜啊。最后呢就等官方来公布更多的信息啦。密银工作室近日是公布了部落守卫的第2款产品，拿着双刀的狂战士。素体方面应该是与满骨兽人的相同，仅仅是更换了头雕和全身的武器装备。不过有一说一这一身装备搭配起来的确很加分。给我的感觉呢，第1款满骨兽人就像是铁匠部升级1阶的大 G， 护甲和武器算是比较简陋的那一种。那现在的这个第2弹就有点像装备升级到2阶后的姿态了。
光从外观上来看，它的战斗力就要比满骨兽人更加强悍啊。那目前关于这款产品的售价和发售时间都不得而知。那我个人是觉得价格应该会跟之前的满骨兽人差不多，当然最终还得看官方怎么公布啊。上期我们有聊到，典厂将要出品适配于 RG 沙扎比的合金骨架改件，那么此次 TLX 也带来了适配于 RG 沙扎比的合金骨架，产品依旧采用预组装半成品合金骨架的规格制作，材质上是合金搭配着赛钢使用。价格方面119元，预计出货时间23年的4至5月推出。这价格倒是跟典厂一样，就看各位怎么选择了。那么57这一回公布的是兽人小队的全新拼装模型屠魂，从外观上来看，能够看出它是一个深水机甲，并且在驾驶舱处还带有一个圆形的保护罩，里面呢还有一条小鱼。这个由鱼来控制的机甲还挺有想法的。那么官方也有做声明，声称预涂装鱼会提供3条，那么还有3条白魔鱼，方便玩家自行涂装。目前这款产品的售价为98元，预计23年的第2季度出货。之后还公布了兽人小队的新成员神图，从图中来看，可以看出它是一只机甲熊，同时熊头也是带有3种预涂装的，分别是国宝熊头、红棕熊头、北极熊头，这3个熊头很有意思啊。另外白魔熊头的话也会提供各一个，手臂握持的火神炮为特点。有一说一啊，这个机甲味十足的熊战士，我个人还是挺喜欢的，特别是它3种熊头都不一样，应该会有比较不错的展现力。目前该款产品的预定价格为128元，预计出货时间为23年的第2季度。神猫跳动这一回带来的是2款1:12比例的可动人偶，白发的突击手波布莎莎和棕发的重盾手卯月莲。2款产品均配有可动素体，再加上不一的搭配以及战术背心的点缀，使得它俩非常的干练。那么每款还配有丰富的手型和多种武器。值得一提的是每一款都带有2张替换脸，加上主体身上的一共有3张，均带有可动眼设计，能够调节眼球的角度，这一点非常不错，能够使人偶摆起来更生动些。目前白发突击手的预定价格为378元，而棕发重盾手的预定价格为398元。白发突击手预计出货时间为23年的第3季度，棕发重盾手的预计出货时间为23年的第4季度。随后他们还公布了适配于机娘的服饰、战术雨衣和武器收纳包，雨衣的定价为39元，武器收纳包的则为49元，分别会在23年的第3季度和第4季度上线。乌兹克方面这回带来的是纱之家的2姐妹纱之和石英，那他俩在官方之前所公布过的灰模中有登场过，这回是直接公布了成品的实拍照。2款产品的比例为1:12比例，全高约15.5厘米。可动眼的设计依旧有保留，甚至还有替换的3张脸。拥有巨型手臂的是叫石英，身材较为肥美的则是纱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2位的胸部零件都采用了硅胶材质，所以手感上是软软的。这里的图就不放了啊，各位可以脑补一下。部分服饰也可以穿脱，这个我就不多说什么了。相信各位绅士朋友们应该会很喜欢这个设定。那除了人物主体和替换脸，还有替换手心之外呢，这一次提供了特效键的加入，会让人偶摆起造型来更生动、更有魄力。总之这2位的颜值和设定我都很中意啊。那接下来再来看看价格，纱之的预定价格为549元，而石英的价格为528元。2款的出货时间预计是23年的第3季度。多的不说了，这2款姐妹花我绝对要冲爆啊！回头到手了跟大伙做个分享啊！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感觉如何呢？欢迎在弹幕或评论区讨论讨论。合金重构方面带来了几款新型预告，有来自雷霆特遣队的，也有来自战双帕米史的，甚至还有金鱼娘的加入。不知道包胶工艺是否还会沿用在这几款产品身上，让我们期待实物的表现吧。又冒出个新品牌，名叫造。所说的第一款拼装机甲，它的名字叫做救赎，这总算不叫天字辈了啊！就来看看这款救赎到底有些什么花头精。救赎具有完整的内部骨架，从图中来看，联动的位置应该只有大腿前侧，其他应该都是基础可动，个头倒不小，单单骨架的全高就有21厘米，算上背包最高处居然能够达到29厘米。就是这个背包的样式总看着有点奇怪，你要说它跟神翼像呢，又有点不一样。特别是上下左右4出的特效键，看着挺另类的。在后方呢又冒出来一对推进器。总之我就觉得这个背包设计的有点牵强，主体倒还过得去。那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感觉如何呢？欢迎在弹幕或评论区留言讨论啊。目前这一款救赎的售价为159元，预计出货时间为23年的第2季度。这个价格倒是很卷啊，应该还是挺有诚意的。
接下来就看它的实物表现到底如何了。OK， 那么以上就是这一期国模资讯的全部内容。想要了解更多新鲜好玩的国产模型，可以关注一下我的频道。你的长按点赞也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我是神田组长，我们很快再见，瞧。